今天小猪佩奇带了一本书，这个是交通工具认知推拉书。推拉一下，洒水车洒水啦。病人是被什么车送到医院的呢？让我们来关上车门。我知道，是120救护车。很棒，就是救护车。让我们看第2页。缓缓进站的是地铁。那在大海上行驶的是什么呢？我知道，是游轮。小朋友乘着什么和大家打招呼呢？是热气球。哇，这个热气球里面好漂亮啊！太空漫游的交通工具是什么呢？是航天飞机。小朋友们，你们都认识这些交通工具吗？